7月6号在南京特种刑事法庭，你对方某的怀疑是对的。来北平以后对崔中实的怀疑也是对的。共产党周恩来经营多年，在党国的各个要害部门都安插了他们的人。对此，党通局一直在严密关注，在秘密调查。由于取证艰难，所以在审讯方毛的时候，我才当他的辩护人，为他辩护。这也是为了进一步搜取情报、搜取证据。我到北平来，绝不是为了什么党产。核心任务是要找出潜伏在中央银行内的共产党。党费没有钱，军费没有钱，政府开支、民生教育都要指着中央银行。可中央银行北平分行的账却被共产党掌握着。崔中实是已经死了，但谢培东还在。他是周恩来精心布的棋，一日不挖出来，势必将成为平津地区币制改革，乃至在华北跟共军决战的心腹大患。至于刚才那个梁经纶，他绝不是什么真正的共产党，也绝不是什么真正的国民党。他口口声声只提先总理，只提经国局长，只字不提总统。这就是在分裂党国，在尖里骨肉。一旦有可能，他就会利用何其仓、司徒雷登和美国的一切关系，反对总统。至于那个方毛，我只想提醒一句：绝不能让他驾着国军的飞机飞到共产党的解放区去。兄弟西域强，外遇其辱。曾督察，在。坚决反腐，不要忘记坚决反共。我没有什么可传达的了，我只想问一下，对方梦敖怎么处理？对刚才梁经纶的言论，你怎么看？请指公指示。不敢，还是向经国局长汇报，听经国局长的指示吧。是。感谢总统信任，感谢职工关照。都是江西的老乡，不要说客套话了。共克时艰，不用送了。王副官，到。
官，警备司令部电话说是方行长的夫人和何校长的女儿想见方大队长，但是未经徐主任的批准，不敢同意，跟方副局长发生了冲突。没有什么徐主任了。回电话，没有南京的同意，任何人都不得见方梦敖。是。等等。把这份记录立刻电发建峰同志。是。人家是国防部、中央党部，还有什么警备司令部，他们真会按那什么法如我们的愿？还有你那个愣头青的儿子，他愿意吗？所以啊，我才请你给司徒雷登大使打个电话。我从不为自己的私事找司徒雷登。我也是没办法。经纶，先生，方行长，见到曾可达了？我刚才见到曾可达了。我小时候，我爸爸就跟我说过，要藏得住话。一个人知道的事情，不要让第二个人知道；两个人知道的事情，别让第三个人知道。我长大了，才知道这句话的意思。你就先跟方经理说一说，我得上去休息一会儿，我头也快炸了。柯达同志吗？是我，建峰同志。那封电报怎么回事？谁的言论？是梁经纶同志的谈话记录。什么谈话记录？跟谁的谈话记录？跟徐铁英的谈话记录，我也在场。你为什么不阻止？报告建峰同志，陈方主任来了。哪个陈方主任？总统府4组，陈方主任。陈主任来，你是不方便向我报告，还是没有时间向我报告？事先没有任何通知，陈主任是突然来的，向我和徐铁英传达总统的训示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梁经纶同志因为方梦敖同志被逮捕的事情，突然冲了进来，门卫拦不住。陈方主任不便见他，就避在了里面房间。梁经纶同志情绪十分激动，我无法制止。徐铁英记录了他们的谈话，我也只好记录。徐铁英的记录被陈主任拿走了。是。陈主任什么看法？陈主任没有直接谈看法，只是问我，金国局长对梁经纶这个人是怎么评价的。我回答，金国局长对梁经纶同志的评价是人才难得。陈主任只说了一句：“向金国局长汇报，
听金国局长指示。上海这边的会议还在进行，用最短的时间将你对梁经纶同志这番言论的看法，还要对方某王怎么处理，讲具体建议。方行长，刚才我先生教我的话，我能不能这样理解？我今天同您说的话，您不会跟第二个人说。同样，您跟我说的这些话，我也不能跟第二个人讲。你能够这样领悟，我们便可谈下去。好，那接下来我就把我该说的都告诉给您，不该说的我也不会向您提，不是为了隐瞒，因为我说了于事无补。您能理解？请说。国库里没有钱，老百姓也没有钱，钱在少数人的手里，他们不可能牺牲自己的利益去支持什么币制改革。最多2个月，币制改革就会宣告失败。这一点你清楚，我清楚，我先生也清楚。您卷进来，是因为您是北平分行的行长；我卷进来，是因为我是国防部预备干部局的人。我先生也卷了进来，是因为他可以通过司徒雷登大使争取到美国的援助。最不应该卷进来的，就是孟敖。他不懂得政治，也不懂得经济，不应该再被利用。被谁利用？国民党，还有共产党。你能不能说具体一点？我不说您应该知道。你不说我未必知道。利用他的国民党很清楚，预备干部局，蒋经国先生。共产党以前是崔副主任，现在是谢沛东乡里。有水吗？任何时间、任何地点、任何事情，都要以总统的意见为最后意见。也许我在上海搞币制改革，总统不愿意让我分心；也许你在北平的工作让总统放心。陈秘书亲自见你，都代表了总统对你的信任。建峰同志，不要打断我的看法。是。刚才你的建议，无论是否已经跟陈主任讲了，我都同意。方某敖触犯陆海空军条例，应移请航空委员会交特种刑事法庭审判。梁经纶发布分裂党国的言论，应立即立案调查他的真实背景。如果方部庭因此不配合币制改革，即请央行撤掉他北平分行经理的职务。如何其昌因此影响美国援助，我们就不要美国的援助。建峰同志，我的建议不是这个意思。币制改革还有孔雀东南飞行动，不要再提孔雀东南飞行动。以国防部调查组的名义，把你刚才的建议写成书面报告。今晚9点前电发总统府第4组，叫陈主任传承总统裁决。王副官，长官，长官，准备记录，我要起草一份紧急文件。是。
直如弦，思刀边，曲如钩，反封侯。这是出自哪个典故啊？报告长官，这好像是出自《后汉书》。谁说的？属下随后就去查。不用查了，准备记录吧。是。我再问你一件事，你如实告诉我，以我和你先生的力量，可以安排你出国。请问，木兰是不是死了？是。12号那天晚上，木兰的爹还有你都在演戏给我们看。是。你告诉我，杀害木兰的是蒋经国，还是陈国夫、陈立夫？他们都不会下这样的命令。杀害木兰的是徐铁英。徐铁英算什么东西？你告诉我他背后的人。没有具体的人，要说背后就是党通局，还有中央党部。我召开一个中外记者会，你愿不愿意作证？我愿意，但是谢乡里不会同意您这么做。他自己的女儿，居然瞒了我20年，自己的女儿被杀了，还要瞒我。我是真搞不明白，你们这些国民党还有共产党都在想什么呀？国民党还有那个徐铁英，为什么没有抓木兰他爹？没有证据。相反，他们贪腐的证据在谢乡里手里。那孟敖知道他姑爹的身份吗？应该知道。他姑爹是不是就是方孟敖在共产党的上级？党通局和预备干部局也想确认这一点。那我只有去问他本人了。
问谁？孟敖还是谢乡里？是啊，谁也不会告诉我的。你今天跟我说了实话，我也会跟你说实话的。我和你先生啊，都商量过了，请他去找司徒雷登大使，再请司徒雷登大使去找蒋介石，开除方孟浩的军籍，然后我会安排他出国。你说蒋经国会不会阻挡啊？就算蒋经国先生不阻拦，另外一个人不同意，孟敖还是走不了。他姑爹周恩来，谢乡里如果是共产党，也是周恩来直接领导的共产党。孟敖如果是共产党，那就是周恩来指示发展的特别党员。这两个人有一个人不同意，孟敖走不了，也不会走。您要想让孟敖离开，就得看您跟谢乡里怎么谈了。我知道了。我希望今天的谈话不要叫第三个人知道。你如果真想出去，我和你的先生都会帮忙的。您放心，不会有第三个人知道。我只有一个希望，小玉跟孟敖一起出国去。方叔叔，见到孟敖了吗？没有，没有南京方面的命令不让见。没和你程毅在一起。程毅回去了，他好像情绪不太好。让你费心了。去送送。在北平分行，在这个家里，我什么事能够做主？木兰确实是跟着一群学生去了房山方向。回来了，你不是到西山监狱坐牢去了吗？你还回来做什么？孟敖倒是被抓起来了，你为什么什么事情都瞒着我？家里说吧。
这不是我家，我家在小院儿。那谁是新的局长？是曾可达，通知了，叫我和所有人都在局里等他。你听好了，他来了以后，提到你大哥，提到谢乡里，什么都不要说，也不要再打电话。知道了，父亲。是薛主任吗？谢乡里回来没有？对，是我叫他回来的。今晚我们在这里和央行对接，银行那边你负责。通知全体加班，按行政院经济管制委员会的方案，所有账户全部冻结。是，方行长，你放心。我也没吃饭呢。吃饭吧。看着谢培东站在那里吃饭孤独的身影，方不停陡然想起，老婆死了，女儿也死了。这个妹夫，这个共产党，到底是什么人？行长，为了救我，你去了西山监狱。
孟敖假祭上天，小李都告诉我了。吃完饭咱们慢慢谈。你就不怕徐铁英再来抓你啊？徐铁英已经撤职了，要抓我也不是他。谁告诉你的？你们不都怀疑我是共产党吗？当今天下哪有共产党不知道的事儿？8月12号，你去找木兰，也是大雨。是。1928年11月1号，中央银行在上海成立。11月5号，你就抱着木兰来找我。那天好像也下着大雨。是。20年了，我和你风雨同舟，什么话都跟你说，什么事都跟你商量。现在你只回答我一个“是”字，你要我怎么回答你？有一句话我一直想问你，今天我必须问了。你问。我妹妹是不是也参加了共产党？你也是共产党，你们才结的婚。这个问题，国民党党通局、保密局也想知道。今天上午在金库，徐铁英就一直在追问我，甚至问到了在重庆，我见没见过周恩来？你怎么回答？重庆8年。行长比他们都清楚，我从来没见过周恩来。我是不是共产党？你妹妹是不是共产党？都不应该由行长来问。好，你不愿意说，我就不问了。我现在只想救我的儿子。孟敖驾机起飞是我的主意，我希望他们起诉孟敖，结果是开除军纪。开除了军纪，我正好安排他出国。不愿意看到这个结果的只有2个人，一个是蒋经国，还有一个人。这个人就是周恩来。我只希望蒋经国先生、周恩来先生知道我的意思。孟敖没有那么大的作用，开除了军纪，
希望他们都能放过他。我知道了，我去了，行长。你去哪里？曾可达应该到警察局了。我是不是共产党？请求他们立刻立案调查，同时转达方行长的意见，让他们尽快起诉孟敖。雨太大了，小一点再去吧。赵木来那天，雨比现在还大。我去叫小李。你在干什么？谁让你进来的？行长，夫人要换洗的衣服，叫我送去。你一直在我隔壁办公室的房间？是，夫人告诉我衣服放在哪儿，叫我拿。夫人交代了，不要惊动行长。这个家里我还能信谁呀？那就谁也不要相信。先送我去警察局，然后再给夫人送衣服。是，行长。衣服不用送，送我到了警察局，你就把夫人接回来，就说是我说的。好，走吧。以后任何事情都要先报到行长，这个家里他说了算。知道了。是不是走错路了？听说那条路倒了电线杆。听谁说？夫人怎么会给你打这个电话，让你到她卧室里去拿衣服？谢老，我所说的这些，是北平地下党的决定。我希望谢老能够坚决执行。我是1927年4·12事变从死人堆里爬出来的共产党员，我原来的身份只对周副主席负责。你却安排这么一个年轻的司机，在我身边监视我，现在又来跟我谈什么复杂的政治背景、突发事件。小张同志，我明确回答你，我没有办法把方孟敖继续留在北平，更没有办法拖住蒋经国的什么孔雀东南飞计划。请你转告刘云同志。怎么开的车？对不起，张部长，前面倒了棵树，我马上去看看。谢老，我们明天就把他调回来，您自己安排个司机。我不是小孩，
年轻也不是错误。我内兄方不听行长这儿，我瞒不住了，我也不想再瞒了，我必须向国民党摊牌，让他们立刻起诉孟敖，然后安排孟敖出国。如果北平地下党继续坚持意见，我请求上报中央。谢老，你的意思是，你现在只能按方不停的意见办，而不能执行北平地下党的决定，是吗？我现在是北平分行的乡里，去见曾可达，代表北平分行行长的意思。时间不多了，小张同志，请你下车。谢老，我今天传达的指示，关系到全中国的解放战争，我希望你能够认真的考虑。我慎重考虑过了，少了一个方孟敖，包括少了我谢培东，中国依然会解放。那我就不说了。开车。国父，谢县令，里边请。半小时以前就出发了，为什么这么久才到？雨太大，路上出了一点故障，耽误了。走吧。谢乡里，请坐。徐铁印这喝茶还真讲究啊！庐山云雾，我们家乡的茶。曾局长喜欢喝茶？我不是什么局长，只是暂时署理几天。谢乡里喜欢喝茶，我陪你喝。新生活运动，不要破坏了曾局长的纪律。新生活运动是一种精神，以茶待客也是中国人的一种精神。坐。谢乡里，有好些年没有回江西老家了吧？是。是庐山高山云雾。去年谢乡里去了庐山，中华民国夏都，中央银行在那儿也有别墅。哦，可惜啊，今年是去不了了。不过，只要是币制改革推行了，和共产党在全国战场开展决战，我相信明年我们能在庐山见面。到国防部招待所，我请谢乡里；到中央银行的别墅，谢乡里请我，我们喝新茶。但愿吧。这是我的辞呈，曾局长先看看。什么辞呈啊？徐铁英党同局怀疑我是共产党，我必须先辞掉央行和北平分行的职务，以便配合你们调查。崔中实是已经死了，但谢培东还在，
他是周恩来精心布的棋，一日不挖出来，势必将成为平津地区币制改革，乃至在华北跟共军决战的心腹大患。我问几句，谢乡里方便就请回答。你来辞职请求调查，是自己的意思，还是方行长的意思？我自己的意思。方不听行长也同意。那我就冒昧的推测一下，如果调查深入，牵涉到崔中实把几十万美金转到香港长城公司的事儿，谢乡里能不能够说清楚啊？说不清楚。那牵涉到北平分行给民调会走的账，还有党通局那20%的股份，谢乡里能不能够说清楚啊？说不清楚。既然都说不清楚，那谢乡里为什么还要求我们调查呀？正因为说不清楚，才请求你们调查。谢乡里，就这么信任我们？我想最后信任你们一次，在你们调查我的同时，也希望你们给我一个说法。什么说法？7天前，8月12日，就是你曾督察和我一起去追我女儿。可是今天徐铁英跟我说，我女儿没去解放区。曾督察能不能告诉我，我女儿是不是已经死了？我是不是共产党？请曾局长尽快调查，给我个结论。如果有证据指认我是共产党，那你们就冲我来，不要害了我的女儿，也不要让方梦敖牵扯进来，这是我的要求，也是方不听行长的意思。现在是宪政时期，我们整队诉诸法律。谢乡里，你们真的希望南京特种刑事法庭审判方梦敖吗？国防部和空军司令部都下令抓他了，难道他不应该审判？回去告诉方行长，还有所有该告诉的人。今天晚上我就向南京请示，明天给你们答复。进来！谢乡里，再会。把手放下吧。币制改革这3天，各店铺面一律关张，不许交易。各分局分管的地面要是出了事儿，我只问分局局长。市局各大队24小时上街巡逻，去吧。是。各班拿回。一班夺回，2班带回。徐铁英调回了南京，你还留在北平。建峰同志的安排吗？建峰同志没有具体安排，如果有安排的话，会直接通知可达同志。我没接到任何指示。今天是币制改革的第1天，建峰同志在上海工作繁巨，可以理解。理解？
小玉啊，爸，你上来一下。好。爸。啊，坐。今天你方叔来了，他来也是求我。我从来没有为个人的事情找过你司徒雷登叔叔。今天为了你，也为了孟敖，我拉了一条直通南京美国大使馆的电话线。待会儿我就会给他打电话，请他出面帮帮忙，放了孟敖，然后你们一起出国。我出国，您怎么办？我再给北平争取点物资。然后我也出去找你们。何校长，何校长，哎，电话通了啊！哦，谢谢你啊，不客气。静伦，哎，你送一下。好的，谢谢啊。啊，不用客气，走了啊。好了。我现在就去给司徒雷登打电话。谢谢。组织上让你尽快撤离，是张英同志派我来的。老刘同志和严遵明同志都已经牺牲了，国民党正在调查你。组织上希望你赶紧离开。让我转移，是北平学委的安排，是北平地下党的安排。以后我会和你单独联系，学会保护自己。杨教授，以后叫我小刘就行了。好。这个情况我会马上报告，请你注意安全。建峰同志，是我。正要向你汇报一个情况。刚才梁金伦从外文书店给我打了个电话，说共产党北平地下党突然通知他要他去香港。还有，何副校长现在正通过司徒雷登大使。希望司徒雷登大使出面向总统说情，让他的女儿和方茂去美国结婚。还有，今晚9点，谢北东去警察局见了曾可达，转达了方行长的意思，请求开除方茂的军籍。我以为，种种迹象表明，共产党是要破坏我们空缺东南飞的计划。还有别的情况吗？还有，8月12日。我们全天监听了北平分行的电台，没有发现可疑信号，监视的人也没有发现谢培东和任何可疑人员有过接触。好，继续监视。是，我们会继续监视。应该是曾可达同志打过来的。明白。我先接这电话，听他怎么说，立刻向您报告。我是曾可达，今天我一直联络不上建峰同志，建峰同志有没有和你联络过？可达同志啊，上海那边始终联系不上啊。要不这样，需不需要我通过毛局长帮助联系一下？
这就不必了。预备干部局的事，就不要和保密局交叉了。对方梦敖如何处置，到现在我也没有得到剑锋同志的指示。这直接关系到孔雀东南飞计划还要不要实施。时间紧迫，我看是不是应该问一下陈芳主任，总统有没有直接训示？总统如果有直接训示的话，那当然好。如果剑锋同志问起的话，我当然帮你解释。对不起，我得挂电话了。剑锋同志好，是我。曾乐达同志果然按耐不住了，他应该正在跟陈芳主任通电话。是。蒲晨明白。我今晚就在这里，随时等您指示。职工吗？我是曾可达。风尘未扫，实在不该在这个时候打扰您。柯大同志客气了。报告我回来就看到了，已经呈交总统。经国局长是什么意见？一切听候总统裁决。预备干部局有没有具体的处置意见？到现在我还没有接到经国局长的具体指示。职工，北平分行的谢培东今天来我这儿转达了方不停的意见，他们希望按陆海空军条例处置方梦敖，要求开除他的军籍。报告经国局长了吗？打了好几个电话，一直都没有联系上。职工，可达认为谢培东的这个意见可能是方家的意见，更可能是共党的谋划，所以应该马上报告职工，让总统知道。职工，职工，我在听。想一想，如果我是经国局长，你会怎样建议？职工，我给经国局长的建议是，如何处置方梦敖，应该听空军司令部的建议，如有必要，也不妨听听夫人的意见。毕竟空军是夫人一手建立起来的。至于梁金伦，他的言论，职工你也听到。币制改革的论证已经完成，这个人对总统多有不满，不宜继续留在雁荡，更不能让他和美国方面再有任何直接的联系，以免他破坏美国对我们的援助。还有5分钟，我就会去见总统。预备干部局的意见我会直接报告。如果总统同意了你们的意见，方梦敖那个飞行大队怎么安置？报告职工，这一点我也有考虑。币制改革，北平需要运输大量的物资，华北战场更需要空运大量的军需物品。方梦敖飞行大队可以改编到中央航空公司，预备干部局协助代管。我要去了，建议你把刚才的想法同时报告经国局长。如果一时还联系不上，可以向行政院经济管制委员会发电报。是。谢谢职工指教。王武官到。以后这里就你一个人值班，关上门再进来。是。
孙秘书，你到外边值班室坐坐吧。你一份发给行政院经济管制委员会的电文，准备记录。是。行政院经济管制委员会回电。张立生是行政院副院长兼天津经济区督察。这份来电使曾可达有了底气，他决定不再等建峰同志回电。我立刻去飞行大队执行运输任务，同时把张副院长这份电文转发建峰同志。是。长官，他们怎么样？还好吧？还好是什么意思？从机场回来，他们不说话，也不吃饭。方大队长忽然被抓了，他们这种心情，我想可以理解。军人的词典里从来就没有“理解”这两个字。让他们集合，有紧急任务。是。长官，俺拿到了，他们还是不说话。长官，不要跟我进来。为什么不接受命令？意图离去直役，是不是？回答我。是。陈长武到。背诵《陆海空军刑法》第93条第2款。在军中或戒严地域，无故不服旨意或不就旨意者，被判5年以下有期徒刑。你们准备接受南京特种刑事法庭的审判吗？报告曾督察。7月6号，我们已经在南京特种刑事法庭接受审判，被判解除军籍。陆海空军刑法任何一条都不再适应给我们判罪。拿回去好好看看，这上面盖着国防部预备干部局的大印，你们是现役军人，南京特种刑事法庭也不能判你们的罪吗？曾督察，我们不看了。交给特种刑事法庭的法官们看吧！你混账！王梦敖今天被抓，是因他个人触犯了陆海空军刑法。这个结果，你们必须接受，因为你们都是军人，
军人服从命令乃是天职。币制改革已然开始，北平170多万民众的生计，前方50万将士的军需物品都需要飞行大队来保障。这个时候你们拒不接受命令，试问各位，你们是要以这样的行为报答党国对你们多年的栽培吗？请问您接哪里？我是国防部调查组曾可达，有紧急公务，请接南京2号专线。对不起，您的电话无法接通南京2号专线。这里的专线撤销了，出来说话吧。可大兄，真的要把他们送上特种军事法庭吗？你的意见呢？徐铁英回到南京，就向中央党部报告，一口咬定方梦敖就是共产党。可是方梦敖和他飞行大队的那些人，他们的证件签发单位是国防部预备干部局，签署人是经国局长。中央党部怎么说？中央党部没怎么说，只是把原话报告给了总统。总统有态度了。我现在向你转达一下总统的原话。国防部预备干部局的事情，不要跟我讲，跟经国讲。我跟你走。组织决定怎么处置我，我服从。我不是组织，组织也没有说要处置你。可大兄，我向你转达一下剑锋同志的指示。孔雀东南飞的行动是旨在保障华北剿总的50万大军能有充足的后勤军需，出关呼应东北，南下呼应中原和山东。而这个行动呢，关键就是美国的援助，还有央行的支持。这也是我们重用方梦敖和梁金伦的真正目的。这么重的任务交给了你，可是，在币制改革的第1天，你却向总统府提出要审查梁金伦，处置方梦敖。剑锋同志想不通，他让我向你问一下你的真实想法。溥生同志应该比我更清楚，谢培东如果真是共产党怎么办？方梦敖如果真是共产党怎么办？这就是我的真实想法。如果谢培东真的是共产党，交给我来办；如果方梦敖真的是共产党，由剑锋同志负责。可大兄，我想再重申一遍：用人要疑，疑人要用，关键是用好。我现在无法联系剑锋同志，我的想法，请溥生兄代为转告。灭山中贼易，灭心中贼难。我现在的首要任务，就是要灭掉心中的贼，认真检讨，
彻底反省。很好，我一定转达。可是现在有件急务必须处理。行政院张副院长电令，今晚3点，飞行大队必须飞赴天津运送第一批物资。现在已经快2点了，他们拒不执行任务，我该怎么办？葛大兄，这个任务还是交给方大队长亲自执行吧。建峰同志给副总司令打了电话，请他帮忙。副总司令也向总统府递交了报告，甲级升空是执行他的命令，所以方大队长没有触犯任何的法律。明白了。一方面要对付共产党，一方面还要对付我们自己的中央党部。建峰同志也正在想策略，他让我转告你，不要回警察局了，天亮之后直接去天津经济区北平办事处，专抓币制改革。是。全员，我有个安排，想听听你的看法。我想把他们姑爹调到中国银行，然后安排到纽约办事处，你看如何？不要为我操心了，先安排孟敖出国吧。如果你们都怀疑我是共产党，把我调到哪儿都会牵连你们。到现在你还这么说话，我们怕受牵连，怕受牵连还和你坐在这里啊！20年前你来到我们家，是我妹妹病死了。8月12号，你说木兰去了解放区。你知道你牵连的是谁吗？是你老婆，是你的女儿，你知不知道啊？事实不是你想象那样，你怎么这么跟姑父说话？你要我怎么说话啊？非要等到国民党到家里把他抓走？内兄，小嫂，我说几句吧。你就听姑父说吧。内兄，20年了，你从来没有怀疑过我是共产党。徐铁英动用了国民党党统局和保密局，也不能证明我是共产党。我如果真是共产党，我死的那一天，墓碑上也不会刻上共产党3个字。咱们俩年纪都大了，谁送谁还不知道。小嫂比咱们年纪都小，有件事要拜托小嫂了。父，你不要这么说。人总是要死的，真有那么一天，请你将我和我爱人合葬。还有，如果木兰真是被他们给害了，就把我们3个人的坟牵在一起。明天我就离开北平分行，回老家去。看看有没有人抓我。
云同志。哎呀，刘云同志，秦步堂同志，他来接替刘初武同志的工作。你好，武堂同志。你好，岳云同志。坐下吧。张云印同志，中央已经有指示，不再跟谢培东同志联系，不再干涉谢培东同志的工作。今天，你为什么要跟他接头？国民党保密局北平站已经对谢培东同志进行了24小时的严密监视，你知道不知道？谢培东同志和方茂敖同志现在的处境比以往任何时候都要危险，你知道不知道？我知道。你知道？知道为什么还要在谢培东同志去警察局的路上跟他见面？小李同志是组织上派去保护谢培东同志的，对不对？谁给你们的权利改变小李的工作性质？我跟你们已经说得很清楚了，谢培东同志直接向周副主席负责，中央信任他，是想干什么？徐铁英突然向谢培东同志采取行动，方茂敖同志突然擅自驾机起飞。根据组织的地下工作原则，面对这种突发事件，地方党组织有采取紧急措施的权利。好，那你说说，你们怎么采取的紧急措施？坐下说吧。刘云同志，我们还是尽快传达中央的指示吧。你同意这个建议吗？请刘云同志传达指示。坐下吧。我们都知道，国民党在北平有个秘密行动，叫做“孔雀东南飞”。孔雀，就是傅作义，在华北的50多万大军。这支大军向东可以飞到东北，和卫立煌的部队夹击我东北野战军；向南可以飞到中原、山东，甚至徐州，和中央军会合，同我华东野战军和中原野战军作战。可惜呀，这只孔雀不是蒋介石家养的，它是从山西飞过来的。想让它向东飞、向南飞，你得好好的养着它。莫堂同志，你刚从西柏坡调过来，谈一谈你对中央指示精神的理解。中央的精神是希望国民党尽最大的可能保障傅作义的后勤军需补给。鸟为什么想飞？是因为它饿了，它要找吃的。如果你把鸟喂饱了，甚至把它喂撑了，它就飞不动了。我现在传达中央领导的指示，一共有4条。第1条，同意方家的意见，让方茂敖同志出国。第2条，如果蒋经国不同意方茂敖同志出国，而是让他和梁经纶继续执行孔雀东南飞的计划，我们的原则是不干预、不阻止。第3条，从今天开始，停止谢培东同志在党内的一切活动，务必要保证安全。第4条，同意何孝玉和方茂敖同志结婚，以后党的指示都由何孝玉直接传达给方茂敖。范义农同志，在，你把今天发生的新的情况通报一下，简洁一点。好的。是这样的，今天晚上啊，何副校长同司徒雷登通了电话。司徒雷登出面呢找了蒋介石，蒋介石呢又找了傅作义。
傅作义啊，他担起了担子，出面说了假话，说方大队长今天的飞行啊是他的指令，不是擅自飞行。天亮以后呢，就马上解除方梦敖同志的禁闭，并且让他继续担任国民党驻北平特别飞行大队的飞行任务。国民党当局组织了一个以王云武为首的代表团赴美去争取援助，他们邀请何其仓先行游说，何其仓同意了，但是他要求梁经纶做他的助手，南京方面也同意了。国民党当局组织了一个以王云武为首的代表团赴美去争取援助，他们邀请何其仓先行游说，何其仓同意了，但是他要求梁经纶做他的助手，南京方面也同意了。飞鸟尽，良弓藏啊！这说明梁经纶已经对蒋经国失去作用了。我们分析，梁经纶到了美国之后，就不会再回来了。何孝玉同志一个人住在燕大，以后就由你单线负责联系，并且要保证他的安全。好，把中央的4条指示传达给他，让他传达给方梦敖同志，着重提出，国民党让他运输什么，他就运输什么，把这只孔雀喂得越饱越好。是。刘云同志，我想给谢培东同志道歉。好好保护谢老，就是最好的道歉。小玉，天一亮你就去接孟敖，没有必要飞到车站去送我了，啊？说是最多2个月，快则1个月就回来了。国民政府那么多官员去要援助还不够，非要拉上您，您有这个义务吗？嗨，我帮助写了论证币制改革的报告，也算是推波助澜了。将来人们会怎么评价也难说，我也是烦。可是现在南京方面要拿这个事儿跟司徒雷登做交易，其实也是他们同意不追究孟敖的条件。反正我也早想去美国看看老同学、老朋友，就当作是旅游吧。就当作是旅游吧。唉，那您要是回不来怎么办？他们如果不让您回来怎么办？那我也得回来呀，学校在这儿。爸，您跟我说实话，让梁先生跟您一块去，只是为了要一个助手吗？我只是希望经纶今后能够多花点时间做做学问，避开一些是非。
爸爸一生读书不少，其实也还是个很简单的人。我也不习惯把问题想得太复杂。经纶帮我做了不少的事，能照应的话，我还是得照应一下。他其实也是个很可怜的人。小玉，其实爸爸最不放心的还是你。这孟敖今后会怎么样，也不知道。爸爸这几天心里烦得很，还老做梦，还真的担心会有什么变故，真的生怕一时就和你联系不上了。小雨，你说不会吧？啊，不会那样吧？爸爸可不能没有你。不会的，不会联系不上。都收拾完了。我都收拾好了。我再帮你检查一下，有没有落下什么。好。去美国不回来了？先生回来，我当然回来。我爸要是不回来呢？你知道，先生要人照顾。新中国呢？你不会忘记在外文书店跟我说的话吧？我在外文书店跟你说过很多话。描述新中国的那一段，我现在还能想起你当时背诵那段话的样子。那个时候的你和现在的你是一个人吗？从来都是一个人，一个
一个没有选择的人。人都有选择，我选择了不选择。这个时候，我不想听你谈哲学。天一亮，你们就要走了。我想再听你把那段话念一遍，行吗？你要是真想听，我念。新的中国应该是一个什么样子呢？它是站在海边遥望海中，已经看见了桅杆尖斗的一艘航船。它是立在高山之巅，远看东方，已见光芒四射、喷薄欲出的一轮朝日。它是躁动在母腹中，快要成熟了的一个婴儿。好好陪我爸去，好好陪我爸回来。嗯。对了，我还没有祝福过你和孟敖呢。God bless you and yours, and to surround you, ever with His blessing. You too.
别理他。准备起飞。是。向右转。轻动。我走了。一路平安。1948年9月12日，解放军东北野战军及70万人发动了辽沈战役。9月16日至24日，锦州被围，拉开了3大战役的序幕。1948年9月23日至27日，为配合辽沈战役，解放军华北野战军发起绥察战役，包围归绥，切断了平城铁路线，牵制傅作义华北国民党军，不使援助东北。方梦敖特别飞行大队全天候从天津向北平空运物资，补给傅作义大军军需。崔婶，哎，方大队长，哎，怎么回事？好久不见了。你们在这里？我们这不是好久都没买到粮食了吗？他们说那能买到粮食，我们就跟着过来了。能买到吗？崔婶，你碰到什么事情，为什么不去找我爸？为什么不找谢香林？报纸都看到了，方行长和谢香林的细软不是也都变成钞票了吗？现在除了金圆券，金子银子买东西那都是犯法的。大嘎烈的名义，信不信？信。崔中实西山那个墓你去过了？他那个墓向上走50步，有一个无主的老坟，下边埋了有10几根金条。方大队长，你有事你忙，我要赶紧去排队了。你带着薄情平阳赶紧回去，这很乱，到时候我搞到粮食了，想办法给你们送过去。方叔叔，我们已经搬家了。什么时候搬的家？我还是先去排队，没准运气好能买到呢。我们先走啊，先走。发了金圆券，为什么还买不到粮食？哄抢了几天，北平的粮店都没粮食了。是没有粮食了，还是有粮食不卖？有的是真没有粮食了，有的是把粮食给囤积了。为什么不管？要囤积也是在天津。你管不了，我也管不了。张立生就在天津，难道他也不管？你的飞行大队今天飞行了3次，运来的27吨粮食，全是张督导员昨天在天津查抄的。你是不是想告诉我，就算我的大队天天往北平运粮，北平上百万的民众还是没有粮食？
是。那这里储存的几万吨粮食呢？这里的都是军粮，运出去一斤都需要华北剿总的军令，这你知道。我刚才看到运粮的车队，在外面把粮食卖给老百姓，是华北剿总下的命令？我知道你想问我什么。第一，在街上卖的粮食，我是以天津经济区北平办事处的名义出售给市民，与你无关，我负全责。第二，即便是卖了这10车军粮，也丝毫解决不了接下来北平市民无粮可买的困局。我们是几月几号来的北平？7月6号。今天是10月8号。我们到北平3个月零2天，从5人小组到国防部调查组，查民调会，查北平分行，杀了几个1分钱都没有贪的共产党，还杀了不是共产党的无辜学生。5人小组解散了，徐铁英杀完人回了南京，彻查北平的贪腐就只抓了一个马汉山，10天前在南京给枪毙了。我们干了什么？就干成了一件事，推动了币制改革。什么币制改革？还不到2个月，在北平，在天津，在重庆，在广州，最不应该的是在上海，粮店通通关门，百货店、副食店的货架上空空荡荡，老百姓把留给自己买棺材的银元拿出来兑换了金圆券，已经买不到粮食，买不到煤，连1块肥皂都买不到。不许国人用黄金、白银、外汇，却有人公然用外汇套购美货，在上海囤积，再以黑市美钞价抛售，转眼获利数十倍、上百倍。开着6000吨的货轮往来于上海、武汉之间，公然抢购本该属于政府收购的粮食，大量囤积，如入无人之境。方大队长，我抓过你，审过你，我们又一起到北平共事。我干了什么，你都看见了，就是想追随金国局长，跟共产党争民心。今天能不能挽回民心，就是今天。我把一切都赌上了，就赌金国局长在上海敢不敢抓那个人。哪个人？孔令侃。怎么赌？5天前，金国局长在上海封了孔令侃的扬子公司。可笑的是，偌大一个上海，居然没有一个部门敢动扬子公司一件货。为什么？就是因为他孔令侃还在上海开着他的高级轿车向党国示威。现在走出这道门，我就是私卖军粮的罪人。可我为什么还要这么干？我告诉你，总统今天到了北平，现就在华北剿总开会。我在这儿卖军粮，就是要向总统以死相见。要么派人来抓我，要么就同意金国局长在上海逮捕孔令侃。曾将军，需要我做什么？
方大队长，刚才我已经说了，这件事与你无关，我负全责。但我希望你能做个见证，无论将来你是什么身份，都请站出来说句公道话。干什么？侦缉处来我家抓人吗？不知道。不知道你带兵来干什么？警备司令部的命令，奉命戒严。我这个侦缉处副处长撤了吗？还没有接到命令。没有就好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，父亲？蒋介石来了，正在华北剿总开会，通知我们要去看金库。姑父也去吗？北平分行的账都是你姑父在经手，金库里有多少钱，你姑父比我都清楚。他们不是怀疑你姑父是共产党吗？就叫这个共产党亲自告诉蒋介石，不到2个月，北平分行给他们筹了多少黄金、白银、外汇。安和军来了，把这箱子给你姑爹。为了这些个烂账，他叫他儿子查了我几个月，折腾了我们几个月。今天就把这些烂账亲自交给他老子，该他们父子过坎了。车停在外面，大家请回原地。这是央行北平分行的方行长，谢将军。曾可达、方梦敖将30吨军粮卖给市民，蒋介石、傅作义、于鸿钧秘密查看北平分行金库，方不停、谢培东陪同。北平2号。来，1号，全文报发中央。是。截至昨晚入库，黄金共198765两。好，很好。截止昨晚入库，银元共4803500块。很好。
截止昨晚入库，白银共80万两。很好，很好。哎，快，急报中央。是。蒋介石接宋美龄电话，午后从北平急飞上海，据悉为处理蒋经国与孔令侃、扬子公司案。傅作义感叹：蒋介石不爱江山爱美人。你怎么来了？警备司令部命令我来配合王站长，抓捕私自贩卖军粮的曾督察。啊，那你先在这等着吧。在这等我。是。在等上海的电话吧？不用再等了。上海那边有消息了。经调查，扬子公司属于合法经营，经国局长没有理由抓孔令侃。去哪里？是西山监狱，还是押解南京？2天没合眼了吧，曾督察？去我那里，洗个澡，好好歇一歇。也就是走个程序，没什么大事。你卖了试车的军粮，还不及扬子公司一条船一次走私粮食的1%。在上海，没人能把孔令侃怎么样；在北平，也没有人要把你曾督察怎么样。你上后面的车。是。曾督察，上我的车吧。上车。是。
什么？长官，感谢这几个月你们对国防部调查组的辛劳工作。今后，这里的几万吨军粮和军需物资就拜托你们了，谢谢。在70天的工作中，我深深感觉没有尽到自己所应尽到的责任，不但没有完成计划和任务，而在若干地方反加重了上海市民在工作过程中所感觉的痛苦。除了向政府自请处分移民责任外，并向上海市民表示最大的歉意。国民党币制改革宣告失败4天后，1948年11月6日夜，解放军华东野战军、中原野战军发起了解放战争规模最大的淮海战役。1948年11月15日、16日，为稳住傅作义华北军队，不使南撤与徐州国民党中央军会合，中共中央命令放弃进攻太原归绥，部署包围北平。我爸呢？在竹林里。信呢？你同意我去吗？我同意。周副主席同意我去吗？同意。那你们有没有问过我到底我同不同意去？你是在质问我，还是在质问周副主席？说吧，有什么话都说出来。1946年9月10号，我加入了中国共产党。到现在已经是2年2个月08天了。这2年2个月08天的时间里面，你们没有交给我一个任务，我没有帮共产党干过一件事情。可是这中间发生太多事了。崔叔被他们杀了，我妹妹木兰也被他们杀了。我知道你一直在忍着，我也一直在忍着，但是现在忍到最后了，
忍了这么长时间了，我难道就是为了让你们去让我当什么美国大使的武官吗？我在你们眼里，是不是只是一个只会抽雪茄、爱喝红酒的人，什么都干不了？蒋经国利用我来跟共产党争民心，国民党的民心已经丧尽了，现在又利用我来跟周恩来争人心，比谁更道义，比谁更讲人情。你们跟他比这些，有什么意义吗？住口！